大家晚安，大家好，今天又一番新气象。那今天的慧行之功呢，跟着我们的林博士的脚步呢，今天来到了离岛，非常漂亮的离岛，也是琼安的一个第二故乡澎湖。我们今天晚上在澎湖做直播节目哦。那各位看到我旁边的这个人啊，这是澎湖的一个属于大家长层级的人，我们澎湖县议会的副议长啊，陈昌权先生，请副议长跟大家打个招呼。各位山河馆的所有的听众，大家好。我是澎湖县议会的副议长陈昌权，欢迎你们到澎湖来。刚才在跟副议长讲说，有一次他参选的时候，我们两个好同一个时期参选，那时候还有碰过哈。那次应该是他参选的第二届，如今你已经做了。五届了，做到今年第二十年了。那这五届里面哈，就你这样做几年？一届是四年。对啊，今年第二十年。今年第二十年。已经迈向21年了。乡村啊哈，乡村，他在澎湖真的是没有人不晓得的哈。那你这样子就一做就当了五届的这个议员，然后到现在已经到了副议长了。你是读政治本科的吗？不是。我应该是说。家里的因素，我爸爸的观念就是，你要有一技之长，然后以后才有办法生存。对，他没有。所以说，我高中毕业之后就休学，没有就去当学徒，就去找一技之长，就去做木材木工。我以前是木工，做木工，所以木工你也会啊？我是技木工，真的，我懂，就是你真的是十八般武艺，样样俱全。然后完了之后。两年后我才去夜间部进修读、然后完成我的高中学业。好，所以你就已经比别人晚了一点。晚了两年。先做了两年这个木工。白天我白天还是做木工。然后晚上两年后才去读夜间部。所以你还是持续的做这个木工。对。但是你做木工做了几年？我到了当兵回来之后才换了工作。这样子啊，木工跟政治差很远，差很远。然后我五年后才去当兵，当兵当了两年兵回来，就在家里帮忙。家里面就有做事业啊，然后我家里就做商店，就做那个香土。所以说，香火那个金砖哈，每天的香火。然后完了之后，到了30岁左右，我才自己出来创业。自己出来，那是做的是跟木工有关的。做也是跟建筑材料。跟建筑材料，那等于说做水泥砂石。做了差不多，又做了差不多5年吧。五年后，将近快应该。差不多7年，我在转业，也是建筑业，然后去做混凝土。最棒给病者投注一个。最建筑的啦，最建筑的。不过都跟建筑有关啊，都是木头变成石膏，都跟建筑有关系，还是有相关的。那也可见你就是对这个相关的人哈，你都有很关心。才会这个不同，其实这个木头到石头，石头到木头，这个还是有点这个专业的这个技术上的不同。也是慢慢学习的，慢慢学习。应该是说，步入社会之后，我们要求知求学，然后去自己扩自我成长，自我去学习。然后当然你到了某种瓶颈，你就要跟着社会，跟着环境，跟着走这样。可是这样的还是跟政治没有什么很搭嘎。然后跟政治是，应该是说我在刚刚说的，我出来创业，我30岁的时候出来创业的时候，就是说我也发生了一些事情啊，因为被火烧伤，所以说才会想说我不甘心就这样子结束了，所以说我是被人家救回来的。我就差了1个小时，可能就救不回来。在火场里面被救回来。我是被火烧伤之后送到台湾去，然后在台大在开始医治的时候，超过12个小时，你就会变成败血症，就没办法救回来。然后在第10个小时、11个小时的时候，
是医生紧急救回来的，所以说我那时候是后送到台北去，然后去台大医治，啊，这样子、哦、啊，所以说就差了那么一两个小时，然后后来我整个身体康复之后，我就觉得说，我这样一生这样子，好像要重新思考我未来要走的路，所以说我开始才出来创业，自己走自己的路，然后也是因为以前就是在做建筑材料。所以说也是走的只是建筑材料的另一种，因为建筑很多种，然后走到砂石水泥，啊，砂石水泥呢开始玩了之后，觉得说，因为我家最主要我会步入政治是另外一个因素，我是觉得那时候我去代理了一个叫做高炉水泥，等于是说抗酸碱水泥，抗酸碱，抗酸碱水泥就是说我们所说的二型水泥。也是在我们应该很适合澎湖的环境，澎湖环境因为有砂石，那时候没有台湾过来，而且我们的盐还空气里面有盐分，我们水分里水里面也含盐量比较重，而且因为这样海浪的充实，无形中在我们的环境的建筑里面就需要有一种叫做抗酸碱水泥，等于说也就所说的二型水泥，啊，我是觉得说。因为这样子的部分，我那时候去代理之后，我觉得这个可以在澎湖去推广，而且这种水泥是成本比正常的二型水泥还要便宜，可是效果是比二型水泥好，啊，成本低，啊，东西好，啊，所以也因为这个因素，然后又因为我刚好被火烧伤，然后想说我在当时我家里也反对，说我们家说难听点是不缺。吃也不缺住，哦，生活应该过得去，不需要去步上这个政治路，因为政治路是一条不归路。真的是啊，所以说那时候是因为我那时候我就跟我姑姑也是出家，也是妙云南落的目前的主持，是应顺法师的修道场。在写书的地方的庙宇南座的道场里面的，现在他当他的主持，好，也算是他的徒弟。阿姨当时他也跟我讲，我说啊，你不缺，为什么要去走这条路？我说我们家从我祖父开始就行善之家，啊，可能我祖父在做的可能是一己之力，一个人在做一件事，啊，可是假如说我走上政治，可能我会做的变成一条线，变成一个面。啊，是不是这样子的部分，可以我们可能做的这个功能跟效应是不是会更大？啊，你出家是在佛堂里面修行，可是我俗家，可是我走上政治，可能我做面会更广。啊，说不定我不敢说造福更多的人，可是至少我们可以用我们一己之力可以做更多的事，啊，可以替地方多做一些我们想要做的事。啊，所以说也因为这样因缘机会，又刚好我做那个代理那个水泥的时候，我觉得要从公部门里面去推广去推销，会可能比我自己一个人的力量更大啊，所以说我才会在37岁的时候步入政治。嗯，真的是哈，最大的契机还是因为就是说你经过了一场的这个无常哈，这个经过了无常哈，有的人就是会被无常打败了。可是像他这个，我觉得跟你的祖父有关系，你祖父就已经是行善之人，他就经常会这个推己及人，他会关心到他周围的人。那你自己受到了无常的以后，你会开始去思考这个生命的意义。好，那要怎么样让生命更丰富？尤其是呢，你除了自己以外，你要怎么样让你身边的人能够更有，那个在生活上面能够更好，生命上面能够更品质会更高。所以呢，想到这个祖父的这么好人好事的，只是一己之力，那想到这个其他的人，而且想到你自己，是不是可以也用一己之力能够造福更多的人？所以才会走上这个政治路。那能够要走到政治之路啊，这个政治我们都知道，政治是管理众人之事。那我们都知道，在家庭里面啊，你光是管你的孩子啊，管你的老公啊，管你的老婆啊，就已经很心烦气躁了哈。那要管理众人之事，哇，那可不简单嘞，就是你要有很大的热情，才可以做到。因为我觉得这个也是人的
另外的一个可能我的个性啊、嗯、还有我平常我在为人处事上面比较乐观比较积极、嗯、啊也比较圆融也比较随和、嗯、所以说在步入这一块的我们抱着心态就是当时我主务也跟我讲说你既然当了民意代表人家会来找你就是有必须有必要哎呀、啊、才会找你不然人家不会找你啊既然找你的你应该要尽最大的能力去帮人家解决问题所以说我也因为这样子的主务的教训、哦、所以说我一直扮演的这民间百姓跟政府中间这条桥梁、嗯、啊我们希望把这条桥梁搭起来之后把它变成一个很顺畅的一个路吼、哦、到时候真正可以跟选民服务跟替百姓做一些事啊也希望说这样子可以让大家可以感受到我们其实政府跟百姓是没有界限的是没有鸿沟的是一个很顺畅的一条路这是我目前一直在走的路也是希望说替地方做的事的我觉得这个跟你的祖父有关系你祖父就是很喜欢行善很喜欢行善布施他做好的好事那你呢作为他的孙子你更能把他这个精神、哦、能够发扬光大因为我们知道说丹公好颇给儿子了就是很大的功德那你呢你还做了政府跟民间的这种沟通的桥梁做的是形而上的铺桥造路的工作、哦、所以真的是你的这个行为你的功德比你的祖父又更上一层不敢不敢真的因为很多事情你知道林博士跟我们讲说很多事情他都是有来龙去脉有蛛丝马迹有他的因缘在那所以听到你讲你这样子你为什么会有因为我就是想说对你这个会走上这个政治之路我觉得会很感兴趣为什么因为政治之路他刚你讲的他是一条不归路那而且政治来讲是其实是非常的复杂那我们也听林博士讲过就是说这个当年这个邓小平他问这个不要帮啊说政治是什么他听到这几个字以后吓了一跳说啊那总主席让我给我一个月的时间我去好好的想看看然后他参考了非常多的书籍啊从政治啊经济啊这个宗教啊好这个文化啊他们教育啊通通去查然后写了一本很厚的报告然后呈给这个邓小平看邓小平看到他那这么厚的报告说这个叫做政治啊他就讲了两句话他说政治啊就是两件事第一个敌人少少第二个朋友多多你朋友很多敌人少这个就是政治因为就是你就是因为管理众人能够管理得让大家服服帖帖所以你的朋友就多了敌人就少了好那我就觉得我们的这个小团体啊就真的有做不能给你看就比划谁还这个双前哦他真的是有做到了哈请问一下你这个从你开始选议员到你现在已经当了副议长你所跨足的这个领域有多少天上、嗯、我看到天上飞的地上跑的水里游的你都有啊应该是说我们也希望说替地方做一些事、哦嗯、啊所以说其实能参与的事情地方上的事情我们应该是尽我们所能去做、嗯、啊我也因为可能学的读书读的少所以说我后来也一直在进修啊也去读因为澎湖是个海洋所以说我澎湖海专我就读养殖系哦然后对养殖也有涉猎到因为我们澎湖海洋所以说在这个海洋的部分的相关的移民跟养殖业也蛮丰富的齁、哦、所以说我们既然要当民意代表做跟乡亲的一个桥梁一个代言人我们当然要多少去了解渔民的所有的状况还有我们要先去学习这些相关的事物所以说才会有一些到时候也才有办法帮地方做事也比较有交集啦、嗯哦、然后二季就读跟硕士我就读工业管理啊因为我本身也是属于建筑材料之一啊我也本业是混凝土所以说我自己也因为这样子也要扩充我自己的部分而且这样子也部分也比较懂一些相关的建筑法规跟建筑的事务所以说现在有时候选民真正碰到的需要申请相关的建筑材料甚至说建造跟使用执照
跟相关的事宜的部分，我们至少可以尽真正做到替乡亲分担相关的事务。所以说当然我们本身要先去扩充，先去学习。后来也因为这样子，我觉得澎湖最需要的就是说观光跟交通然后海洋。所以说我也本身也参与相关的观光事务所以说我现在做两岸交流协会的一个理事长。在两岸的部分，我们也希望说陆客甚至大陆的观光客可以借由澎湖的最美丽的海湾，甚至漂亮的海景，还有我们的一直在推动的休闲的海洋这个部分，然后甚至有我们丰富丰美的这些海鲜美食，我们也借由这样子结合我们的观光事业，可以让更多世界各国甚至大陆的这些人可以到澎湖来一览澎湖的美貌，而且也可以品尝澎湖的海鲜然后我们可以真正做到推销澎湖，让真正澎湖成为一个国际岛屿海上明珠。所以说这个也是我们一直希望结合地方的产业跟地方的特色，然后融入在观光事业里面推展国际，这是我们目前想要做的。所以说我也当过观光协会的常务理事然后我现在也是澎湖算是帆船协会的理事长。帆船协会。所以说我已经办了21年的亚洲杯的风浪板比赛。风浪板。也办了3次的奥运的会前赛。也办了世界杯的青少年锦标赛也办了3届。甚至也办了5届的重型帆船的海上的一个绕岛赛跟横渡台湾的这些绕标赛，然后也办了3届的海峡杯的这个两岸的一个重型帆船的比赛。所以说我一直你自己会吗？重型帆船我自己会我风浪板也会玩我已经从18岁玩到现在我现在已经58岁40年前我就会了所以你看这个其实真的越早开始运动的话它这个不会受你的年龄限制的我们应该是说转型啊年轻时候就玩风浪板年纪现在有大的我们就玩帆船这个帆船比较不耗体力，可是我们在船上面有我们澎湖的海洋而且我们的岛屿，而且我们天然的这些鲜乳岩我们的这些算是历史留下来的这些澎湖的鲜乳岩真的是可以当作世界遗址，因为我们每一个岛的所有的鲜乳岩的景色应该是从海上看陆上其实是更漂亮，我们陆上看海上不一定是很漂亮，因为看下去都是海，可是从海上看路上的所有的鲜乳岩真的是很漂亮，这个我真的有同感这个是可以由澎湖的结合澎湖的观光，所以说我们一直在推动重型帆船的甚至游艇的海上旅游休闲的这种观光休闲的一些产业，我们希望澎湖最美丽的有70几个岛屿，这70岛屿的跳岛型的跟海上的度假休闲型的跟浮潜，其实潜水这是澎湖的本钱，只要这个跟我们观光结合，我相信可以把澎湖真的比我们的所有的夏威夷啦、巴厘岛还要漂亮，只是我们要如何包装行销出去，这样澎湖才能真正要上国际真的我觉得听你讲这样一直很顺的这样子一直拓展一直开阔这样想就澎湖人快要扬眉吐气了，以前都讲说澎湖是个离岛嘛，因为这个交通上面也不太方便了，开发上面也不是很好，所以这个一直觉得它是一个很闭塞的地方，可是像这样子的一个有心人我们刚刚听到我们副议长他讲的把这个澎湖这个观光要把它发扬起来，其实观光是最正确的路线那这个可以流传千代万世，而且它这个是没有污染的那借着这个观光你还可以带来这个人文气息就是整个要把它比这真的是比那个什么我们说之前说什么那个博弈
好太多了，对不对？因为你观光的话，到最后它是整个民这个民风啊，这个淳朴、啊，而且会提升的。那国语的话，其实反而会，哎，会走向一个比较不同的一个路线去。所以我觉得有议长您这样子的有心的这样子在做计划哈、啊，听起来我们就光是听我们就觉得说，你非当非好好的再继续做不可。你这个议员有没有选？有没有？限制要选几届？议员是没有任期的，没有任期，只要做到你想要退休就可以了。哦、对，哎，啊，那真的很棒哎，因为这个澎湖在海上的资源哈，本来就是很丰富。那海上资源并不是只有海产这一点，当然这个美食呢也是在这个副议长的这个计划之内呢。那他刚光是从这个风浪板呐、啊，还有这个帆船呐、啊，还有重型帆船呐、啊，哈。这一直在这个推动这各项的比赛，其实有比赛哈、啊，那就会有这个训练的人啊，有这个大家就会对这个产生兴趣，然后就会带来人潮，所以这个根本就是跟观光它都是同一个这个步调，而且都是相得益彰的、啊。其实澎湖是一个天然环境很好的一个环境，而且我们的官亭海域现在目前也是世界。这种帆船风浪板比赛的三大五 A 级的一个比赛场地，五 A 级啊，所以说现在世界总会，你只要我们澎湖提出申请，他原则上都会同意让我们办理这些相关的国际赛事。所以说我们六月份六月14号我们有一个帆船周的一个比赛，就是横渡台湾海峡，跟交通部公安局办的。23.5度的北回归线的一个活动系列，然后6月23号我们会办海峡杯，就从厦门帆船比赛到澎湖来，然后再回到金门，再回到大陆去。然后我们9月份，我们预计会办一个未来奥运准备办的一个风筝浪板。就是风筝浪板，风筝浪板就是我们驾着风车，水脚踏着板在海上在滑行，这是目前新的奥运的比赛项目之一。驾着风车，风筝，风筝，风筝，我们拉的风筝，特殊风筝，然后脚踏着板在海上这样比赛，这是新的运动活动，第一次要在澎湖办。真的，澎湖要第一次办，好新奇哦！然后10月份我们会办 SX 的世界锦标赛，然后11月份我们会办亚洲杯的短板的小板的风浪板比赛，所以说我们今年应该有5个赛事会在澎湖办，我们也希望说我们山河馆的这些观众哈。有机会在这个时间里面到澎湖来旅游，顺便来看看我们澎湖的比赛，你们就可以了解澎湖真的是很漂亮，你们来真的会不虚此行的、啊。不虚此行的、啊，这澎湖不是只有花火可以看，光是听这个我们副议长讲到这些风浪板的一些比赛啊，这个国际什么风筝什么？风筝浪板。风筝浪板的比赛啊，哇，真的。很想要去看，我有看过这个风浪板的比赛，很好看，只是风太大了，一定要有风才能够比赛、啊。我们这一次11月份办的世界锦标赛，预计有120个国家至150个国家会来的选手会来。会有多少人来参加？我们一个国家正常是一派一个至两个，因为它是奥运会前赛，你要取得资格才能参加奥运比赛。所以说是派出的都是国家代表队。哦，这样子哈、啊。哇。所以说，我们欢迎大家来到澎湖来知情，来澎湖旅游，也吃澎湖的海鲜。澎湖那时候的海鲜是最肥美的部分。我们经常在讲说，要让世界看到台湾，要让世界看到台湾。可是，在前些年呢、啊，前一二十年呢、啊，大家看到的这个台湾，哇，实际上真的都是惨不忍睹。那我们看，我们副议长，你也是在这个政治界，你要让世界看到台湾，并不是说议员跳到桌子上面去跟人家打群架，不是那种看到台湾，而是真的在这个海上啊，把我们这个海上的风光啊，还有这个运动的这种精神啊，运动家的精神在海上展现，那真的把这个美感给它展现出来。而且你真的一直都在做铺桥造路的工作，好，这是形而上的铺桥造路。好，刚才做的这个海峡两岸的一个
两岸交流协会，交流协会，这个都一直是在做铺桥照顾的工作。我觉得对你真的是肃然起敬哎。没有不敢，而且这是只是我们该做的。我们希望说澎湖吼，可以因为我们先天的条件先天不足了吼，后天失调，所以说在这个现在有在调，所以说这个在部分我们要如何发挥我们的长处？真的，好，按我们最美丽的地方如何呈现出来？所以说，我们现在的旺季其实都是在夏天，它夏天就是要结合海上，然后用动态的旅游、动态的活动，才会让我们的观光客跟游客到澎湖来，可以变成不止来一次。我们希望说回去之后下次再来，可是我们就是要利用我们澎湖的特色来吸引这些更多的观光客到此一游，所以说这是我们希望在做。然后再来，我们也希望说结合我们的淡季，淡季都是冬天，冬天我们其实现在也一直跟旅游业界跟相关的业界一直在讨论说，我们澎湖游是不是可以成立一个静态的部分的参观地点，是不是也室内的参观区，还有些我们的宗教，因为每年的刚好我们在冬天都是在做宗教醉酒最柳书啊，这个其实可以宗教的文化其实可以融合在观光旅游里面，让大家来澎湖来看宗教的一些法事修化啦，醉瓜所有的醉酒，其实还有武教，其实这个都是如何利用我们的淡季发挥我们的长处，让宗教文化来弥补我们冬天的这一块，然后再来我们冬天的旅游是不是可以变成来漫游吹吹风。而且最主要为什么我去做两岸交流协会的理事长，就是其实澎湖的冬天我们才感觉风比较大，可是它的冷不会冷，对，它原则上还是在差不多大约在十度以上的这种气候，可是我们所看到的黄河以北每年只要到了冬天后都是零下几十度，所以说在我们这个气候来讲，他们是一个感觉是秋高气爽的这个状况下，所以说我们是不是可以然后未来跟大陆再创起这个候鸟型旅游，让他们的冬天到澎湖来度假，然后度假之后就变成我们候鸟来这里度冬之后再回去。那其实这个就是如何去突破两岸目前现有的状况，然后结合我们的观光跟一些法规法律，是不是从这里去解套，然后陆委会海基会我们如何去解这个目前的两岸的关系，然后为了地方的发展观光，然后如何去以冬天去解这个候鸟型的理由渡冬到澎湖来。所以说目前两岸的关系虽然是没有达到一个九二共识，可是我们今年已经开始在着重于另外的日本，日本也每年有现在目前有一个每年有差不多100万的退休人员，是不是这些退休人员在冬天的时候利用他们的冬季的时候来澎湖度假，也一样是冬天的候鸟来澎湖度冬。所以说我们现在是不是改变方向，也目前我们也成立一个协会准备在未来的今年的部分如何去跟日本去推动这个部分。哎，真的我觉得很棒哎，这个点子是谁想出来的啦？我已经想了好久了一直在想要去实施这个，所以说、这个、真的是造福。所以说明天那个日本的退休协会的社长专门要到澎湖来做考察，就要来了哈。他已经来开始在接触了，他已经来一次了，明天还会再来第二次。他们要带他们所有的部长跟一些社长跟一些人员秘书长专程到澎湖来做视察。假如明天这个部分可以做好，达到一个共识，应该年底就可以，今年就可以去实现了。哇，那个副议长，这个日文班要赶快要多开一些这个其实有一个加分的作用，就像之前我们在推观光，那这个计程车的司机呢开始都学英文，就是国际的一个通用的语言，学英文。那既然这个从日本这边过来，其实很多我们以前这个台湾曾经是这个日据时代嘛，所以这个日文要学的话应该可以有很多的这个师资可以教，那可以配合。这个未来我们会跟澎湖大的语言系然后去联系未来的这个导游的训练，还有领队的一个日语的教学，
还有学校里面的学生的资源，其实我们都会去结合，目前以后的整个未来串起这条线，才会未来整个观光旅游才不会有盲点，才有办法真正实施，然后真正落实到整个的一个配套措施，让整个澎湖都动起来。大家都有那种参与，其实我觉得你这个点子真的太好了，这种候鸟式的那种观光啊，真的是太棒了。我们这个澎湖的冬天，至少比北部的地方啊还要温暖得多，让他们能够从北方迁徙过来这边住一个冬天，还不是说一两天就走了，能够住一个冬天。我觉得这个再配合上你之前对这个海上这个观光啊这些用心啊，哎，这个整个这个配套措施哦，很容易就把它打点到很完整了。其实这个 idea 是我在应该在10年前的时候，我去海南岛做考察，那时候我跟一些游艇协会跟一些帆船协会的去参观他的游艇港跟度假港的时候，我那时候是冬天去的，所以说他那里说很温和很热，可是他们的观光人口在冬天的时候有将近600万哦，这么多啊！我就说，假如这600万的10%，6万人，然后来2%的12万人，然后到澎湖来，是不是改变澎湖的环境？而且他们从东北到海南岛去一住就是2个月、3个月，这都弥补了这个整个的一个算是一个低潮。好、哦，还有一个淡季，然后这些人来补的时候，来补到澎湖来，我相信澎湖的整个冬天就不会是淡季的，就会真的活络起来了。我觉得这样子，澎湖的生意目前都只做8-9个月，可能到时候就有12个月可以做，还可以带动地方的，而且他们来的部分可能住个1个月、2个月，这样的时候是不是不是像我们夏天只来3天、5天？几天而已。所以说，当时我们王前方王县长一直我在跟他沟通之后，其实他就有想要盖一个养生村。养生村就是我们那些废弃的营区，我们那个废弃营区整个目前都废弃没有在用，可是大会在那里。假设我们好的整理整顿之后，然后变成一个度假的一个休闲的一个养生的一个地方，这些人到澎湖来，他在这方面在换店，还是说他要住久一点的时候，让这些重新把废弃去做整理，我相信这样子也更活络地方的一个产物，地尽其用，而且让生意又更好啊。然后我们也一直希望说，医疗提升之后，你来养生村来住的时候，我相信有人医疗就会提升，因为有医生有钱赚，他当然就会到澎湖来行业，行业的时候就无形中我们医疗的水准就会往上提升。对，这个我们目前最大的问题就是交通跟观光就啊医疗，这样子是不是可以就把澎湖解决了？我们澎湖的先天不足，然后后天失调的时候，在注入这个我们的营养液的时候，整个就活了。我们双全医生的这个诊治，你看整个地方都热络起来了。哎，我觉得粉丝朋友们，你是不是要赶快要把户口迁一下了？我们赶快来看看我们的这个，好、哦，真的，我觉得你讲的真的是太好了，这一片光明的前景在前面了。哎，那 Longo 是你的朋友吗？他说温泉会馆应该会不错啊、哦。他说冬天了、啊、哈、哦，那这个李春茂说候鸟型的这个旅游真的是很赞哦。啊、他说两岸交流10日，哎，加上澎湖交流真的是太赞了哈、哦。那我们欢迎这个 Cat You 还有郭芳宇哦，还有这个庄淑金，哎，庄淑金是你的朋友，应该很熟。他说希望澎湖跟大陆可以直航哦，这个指日可待哦。哈、哦，那我们的谢荣你也说赞啊，真的是哎，听了这个我们的这个。双全副议长在讲的哈，哎，真的把这个澎湖这个，把它这个最美的一面，真的把它呈现在国际的舞台上面，好、哦，那真的是它的这个远景哦。我们光是听到这个议长这样子很细腻的哈、哦，这个每一条管道这样子去做的话，澎湖的观光一定会做得很好。我们都还没有来得及看这个我们的 PPT， 来赶快看一下。好，我们这个今天这个我们的这个贵宾就是澎湖县议会的这个陈双全副议长哈，哎，这个是你的连舞龙舞狮你也有。我那天刚好去活动，然后舞龙舞狮，啊，我就刚好
他完毕之后送红包，刚好记者刚好在第一时间去拍下这个镜头。哦，送红包。我觉得这个镜头蛮不错的，所以说我就当做我脸书的封面。哦，脸书的封面也不错不错。哎，那这个又是什么样的活动？那个生态。哦，这个是我们西屿整个办的一个在地的产业文化的观光推销。所以说我们希望说澎湖的在地的三太子的部分跟西屿在地的文化产物特产能够融合做一个观光推销行动。我觉得你真的是非常的用心呢。那这个呢，这个是这个就是我们去那个澎湖的应该北天灯、南风炮、西邯郸，东邯郸西起龟，西起龟就是我们平常元宵节在起龟活动，那现在是我们所说的宝杯的那个圣杯，我们要这样子去宝杯的一个仪式一个活动，但也是在我们创观光旅游的宗教文化的一个行销推广的其中之一的一个宗教活动。我觉得这个真的是很重要的教育齁，真的是很重要。像我们很多人都是亚修对拜，亚修对拜，拜了几十年，也拜了一辈子，也不知道在拜的是什么。然后现在把大家做一个教育齁，把这个来龙去脉，为什么要拜烧香，为什么要拜拜齁，把这个让大家就能够了解。我们到西起龟就是因为乌龟就是长寿福禄的感觉，对，我们就是到庙里面去求福跟求寿，那所以说我们才会有这个起龟的活动。那个足球你也？我以前国中时候是足球队，现在是澎湖的足球协会的理事长。哦，你真的是太棒了。那刚好我们办一个青年的一个青少年的一个足球比赛，然后我顺便送给各队一颗足球，让他们可以练习的一个正球仪式。这个也是这个足球杯的第八届106年去年的第八届的校友杯的一个足球赛。校友杯是哪一个校友？就所有的等于说我们的学校的校一个西溪国小、赤崁国小、西屿国小，他们的整个学校的学生组成的平常的校友，然后去从练习中然后去做一个一年度的一个比赛这样。这个是放风筝。这个跟你刚才那个风筝，我也是风筝协会的理事长。我就说嘛，天上飞的、地上跑的、水里游的，好像你通通在你的掌管。后面那个就是我们议会的徽章。我们把它做一个风筝，然后去把它做上去。然后前面这里就是我们的一些海洋的一些我们的澎湖的算是章鱼。前面那个是仙人掌。后面这个是我们的线树、线鸟、线花。整个一个风筝。这样子啊，这一整个这样子一连串上去的。对对对对，好有创意。这个就是我们在搭风筝的时候的拉线，怎么去做的？那个鱼都飞上天了。鲨鱼。这个景色真的是很好看。哇，这个是什么样的颁奖？赠送红包。我是张文金基金会的董事啊。我平常因为这个小孩子他的家里发生不幸，我们送慰问金到学校去给一个高职的一个水产学生。这样子。这个是我们蹦浪板，这个是路跑活动，澎管处在过年的时候办的一个路跑活动，所以说我们县长还有一些选手还有纪政也都来了。纪政路跑，纪政一直在推这个路跑。这跟纪政拍的。他刚好来办理路跑活动。你真的是太厉害了。这个是那时候的路跑的。路跑的一些选手。这个是我们办的，我说的那是2017年的一个风浪板的一个比赛。所以这些是选手吗？这个是选手之夜。这个是我们的县长，还有我们的教育处长，还有我们的阿雷斯的国外的选手。跟我们这个全国的我们这个一个奥运会前赛的积分赛的一些裁判。我们在选手之夜合照的一个相片。这个是选手在整个在装备的先前的一个组合组装准备下水的一个镜头。这个都是我们的澎湖代表队的一个选手。
好，这个是海上的整个比赛的一个状况。嗯，哎，实际我们请这个，我们有办过亚洲杯的时候，我们有请英国的 BBC 电台，然后来拍摄我们的影片，在全国各地，世界各地的体育电台里面去播放。哦，这个是我们拍的录影带，相片这样子，真漂亮。哎，啊，这个是我们在比赛之前天后，我们去观音亭，然后去祈求我们的风浪能让我们在海上观音亭的比赛时候能平安顺利，能够让选手不要受伤，然后能圆满完成我们的赛事。好，你也捐血，这是捐血活动。嗯，我正常应该四个月左右会捐血一次。捐血一次，哦，这个是捐血活动照的相片。这个是我参加第二十届的全国志愿服务协会的一个活动。我现在是志愿服务协会的理事长，我是接受整个国家的奖状。代表澎湖去接受奖状颁奖典礼。这个是大家的合照。这是志愿服务的。这是嫩牛又红。我们一个协会里面去办理一个敬汤活动。为什么会叫做嫩牛又红？就是五十年次的是嫩牛，它又红就是五十一年次。我们有属牛的属老虎的。这是我们敬汤的状况。这个是我办理风筝放风的一个活动。哇，这个风筝太漂亮了哈，好漂亮！盘中送暖。就是这个，所以你也做这项这个。我们去等于说急难救助。平常我现在是博爱慈善会的理事长，也是张文金基金会的董事，所以说我们平常有碰到这些需要急难救助的部分，我们都会去送慰问金跟办理一些相关的事务。我现在也是关护协会的理事长，所以说我到彰化去看我们这些少年的受刑人去做一些相关的辅导。我代表澎湖去慰问这些少年关护在里面的一些青年。我跟总干事秘书长去彰化关护所。所以这个是送慰问金。冬天的时候我们不方便把对方的人用出来，所以说用这个镜头。这样子至少我们要保护我们的这些相关的这些人员。考虑的个案，不要去让我们觉得说我们把它曝光，这样子也不好。好。这个就是参加我们国民党的青年的拜年的这个活动。哇，真的是太棒了。这个是你的祖父是个好人好事的代表，那到你这边哦，青出于蓝胜于蓝，而且哈胜到真的是大获全胜那种感觉。真的，我觉得政治人物嘛，就是说民之所欲，常在我心。我觉得想到你做得很完整哎，真的是把这个，你真的是把这个澎湖整个捧上了这个台面，而且捧得非常的高，那把它做得非常的就是面面俱到，真的是。真的，我觉得我要替澎湖人讲一句话：澎湖有你真好。没有没有，我们只是做我们自己该做的事的。真的是。我比较在做公众事务了。我觉得公众事务是要有人去当，傻瓜，去当这些推手。对，要无条件的付出。你要民意代表，就是要这种本性。才有办法真正做到为民服务，不能为了个人的自己的利益，我们应该以公众的利益、公众的服务才是我们该做的事。对，真的哈。那我们的这个杨淑宇啊，是你的朋友吧？他说期待哈，来龙龙说是多才多艺啊，我们欢迎林佳桦你上线哈。还有这个陈慧文，他说副议长太棒了，
真的太棒，我在光子旁边这样子听，我也觉得哇，真的是太棒了，真的是这个我们所谓上行下效嘛，哈，有人才上面这样子推动，那下面的人就会这样子整个这个动起来，那你这些活动啊，这些计划，你的政策它就会可以实行起来。好，那今天真的是太棒了，短短的一个小时的活动，我觉得我们把这个澎湖的远景我们都已经看到了，真的我们知道，所以我们看得到澎湖的明天真的是发光发热。那在节目的最后呢，邀请我们的副议长跟着我们双手合掌，我们也很希望很期待您的这些大愿能够靠着你这样子一步一脚印的去实行，能够都能够到让这个大家都能够看到澎湖，那把你的户口迁到澎湖来。好，来，我们喊三声：大愿大行，大愿大行，大